玩 PC 游戏是一种什么体验？我们以《最后生还者》重制版为例，一句话总结，那就是体验很糟糕。因为它耗费了我很多时间，所以我才想录这个视频。先说好的方面，这款游戏在4080显卡的加持下 ，4K 全高特效拉满，画面是真好看，清晰细腻，而且还可以使用 PS5 手柄，手柄还有震动。优点就这么多，下面全是缺点。第一，4K 全高顶格特效，帧率稳不了60帧，经常在45到60之间波动。此时显卡已经满载，温度是60左右。我知道一定会有人说，你降点分辨率不就行了？你开启 DLSS 不就行了？最高特效降为高特效不也行？这种方法有的是。我知道，但是我凭什么呀？我花 PS5 三倍的价格买了4080，为的就是 4K 全高特效拉满60帧，我为什么要降呢？其实我也降了，由最高特效降为高特效，帧数从45帧升级到50多帧，还是稳不了60帧，但是画面那个细腻程度、清晰程度有肉眼可见的区别，细节降低了。 DLSS 我也开了，开的是质量档，这时候 GPU 显卡的占用率一下子降到了 60% 多，哎，这下很流畅了，稳60帧了，但是有鬼影没法玩。最后没辙，要想好好体验游戏，还得手动一个一个的去调显示那里面的参数，得花很多时间。另外这个游戏里边的显示参数也忒多了，早知道这样，那我为什么不买价格便宜很多的4060Ti 呢？反正都得调设置。好，说第二个问题，当我第一次进游戏的时候，上来就给我来个暴击，还是在菜单的那个界面 ，CPU 占用率100%，我的 CPU 是 i7-12700， 12个核心，20个线程全给我占满了，而且我退出再进，退出再进还是这样。后来我才发现，原来是因为第一次运行这个游戏，它在构建着色器，等待一段时间就好了。具体等多久要看你 CPU 的性能了。好，第三个问题，进入游戏之后问题又来了，声音特别小，几乎听不见，但是我能听见显卡风扇启动的声音。我开始还误以为是游戏的声音，后来经过各种调查，原来是空间音效的问题。这个我以前也没遇到过啊。我根据网上的各种调查，先后尝试了四种音效软件。第一个尝试的一个应该是山寨的，跟着教程走，安装报错。后来具体研究怎么解决这些报错，越研究越复杂，后来干脆放弃了。后来看到有人说有一款开源的音效软件，我也下载了，下载了半天，解开安装之后发现不会用。后来又看到有人说 Windows 商店的杜比还不错，我下载一看还有7天免费试用，那我先不买，先试试呗。不知道是不会用还是怎么着，还是没有效果。后来找了一个某宝的卖家问了一下，他说你试试那个 DTS， 哎，那我试了一下，有时候好用，有时候不好用。于是我卸载了安装，安装之后再卸载，反反复复试了很多遍，反正最后是问题解决了，但是问题出现的原因仍然不知道。后来我把这四个软件全卸载了，进入游戏，哎，音量正常了。现在发现就得选择空间音效才是正常的。至于说空间音效你选无它也是正常的，但是开始好像是不正常，我也不知道是什么原因。反正 Windows 玩游戏经常会遇到这种神奇的事情，像我这种的多少还有点游戏常识，还折腾了估计得有2个多小时才算是正常游玩游戏。我不知道那些真正的电脑小白怎么应对这些状况。相对应的 PS5 游戏机玩这种游戏就很不一样，PS5 虽然它的分辨率不是原生的 4K 分辨率，但是它是稳定的60帧，这点太重要了。不需要玩家去优化，去研究那些图形参数，人家游戏开发商在做游戏的时候就给优化好了，而且也不会有什么声音问题，这都是 PS5 系统层面的东西，跟游戏没有什么太大关系，像什么构建渲染器什么也没有这种问题。从玩游戏入门门槛这个事儿来讲，PS5 真是比 PC 玩这种3A游戏要好太多了。好，以上发了很多牢骚，真不是黑 PC 玩游戏啊。我没想到了在2023年第四季度玩 PC 游戏还会遇到这些事情。